下面这个是就是汉字呐，汉字感谢。好啦，我即马要问一个吼，问咱这位真优秀的女性朋友吼，过年咱拢爱拜嘛，爱拜拜拢爱那办桌安尼无？做青草的嘛。是啊，系啊，系啊。你今年我传什么料理？我过年拢办桌。对啊，拢办桌。啊！你的意思是无给你，无给你，没有给你，没有下。哦，现在很多啦，哎，起码做侪拢直接叫迄年菜。对对对。啊，无就是吼，那有诶找你啊，能够回娘家。你们现在都做辛苦诶啊？什么？卖个做啊？过年迄爱买做侪物件。对，过年爱买做侪物件。对对对。我就算你去办桌，你爱办嘛是爱买做侪物件。对啊对啊，而且办桌较紧啊，办桌物件摕来就先摕去办啊。啊，你讲起来哈。因为我们就是挑喜欢的。我的意思就是哈，我被搞漏的是嘛，你那也怪安尼哦，我真就搞猪价。无啦，理科理科不斗的哦。我做搞猪的是应酬，你有应酬哟？应酬啦。系啊，今天呢，我感觉这猪价嘛是足深的大学问呢。哦，我真是拢考到不在乎这个事。我甲平常拢差不多，因为我也都安尼的。哦，马健马健，真的是爱多多学习。哎，我讲诶。猪会佛跳墙哇！哦，那个很困难，我不会。对啊，阿丽，我那个食材要买很多种，你都买一点点，不是买的，食材会晓买，买是问题，是买那个倒色的汤，汤是变那个变黑的，我拢变不出来嘞。那个要高汤，你要自己去熬，哎，然后要鸡骨跟那个猪骨。所以你的意思是讲，你的鸡汤是爱另外在边啊，就先煮啊，不是讲我这的材料拢甲淡淡落去就不煮。不是，你那种东西一定要有高汤。哦，对。迄个物件就是爱安尼做，对对对对。吼，啊我过来讲哦，我干焦一个迄个控制口，我先控都控未出，控未出，控未出来，控未出。到底是控什么味的嘛？不是到底，迄底卡是爱先用油。啊，有些人会炸过啦。好，煎过了。啊，有些人是没有炸，因为怕会太油。好，来，啊，过来是不是倒落个豆油？对啊，豆啊，酱油很重要。对，啊，就是无啦，我就随村的啦。哎呀，豆油倒来了，就是水嘛。啊，你是不是就较好起啦？对啊，你要一些香料啊。你不是只有酱油而已。万一我讲去上网嘛，我讲倒可乐啊，我可乐也可以。我讲冷盆啊。对啊，对啊。那袂输加 B B 安尼，为什么会这样？我唔知呐，就是该暖无暖哦，啊热酷酷，迄个小水也无出来，无出来啊，系啊，我所以我步骤错误啦，步骤错误，对，真的呢，我就觉得说哦，这真正一般的传统舞是有够强的啦，我就伫咧灶骹，甲变甲袂准那魔术师安尼，我感觉中破菜上厉害啊！所以是不是做我的另外一半嘛足辛苦的？袂啊袂啊！伊规年烫顶，就是拢无咧煮，啊唔煮就是干那炒青菜煎卵。我今仔菜我靠食的话，因为煮饭是爱煮汤，对啊，足麻烦的。我上下班的就是了煮汤，啊，但是汤啊，我不是，所以我大概十摆无九摆。婆拢煮糜，都是青州小菜这样子啊。对呀、啊，所以我就跟妈讲，这个要慢慢摸索。年菜对你好像就是难不倒，还可以，还可以卖哦。你卖公还可以，你讲大菜就不行。你啊，讲第二啊，哇！因我唔敢讲大咖，我讲无，我大天无人敢讲第一名。无啦无啦，我讲家常菜呢，家常。我家常，我讲嘿咯，妈妈教。你的家常菜，伊的家常菜，就我的三斤海味啊了，是啊，都是变怎的？你刚才问到啥？对，我准备来讲，应该人家有机会，甲咱迄个六个妈妈，迄个无，嘿，招招来恁家，啊，你展现一下，啊，你袂使先煮哦，你爱阮搞先，我感觉伊做无应该嘛是无够煮啦，是啊，袂嘛。哇，还不错啦，还可以，还可以。对，我感觉应该来恁家，啊你吼，甲迄较难度，因为我甲伊讲一下，我真正足想要甲迄个空地卡空好。哦，我建议先甲萝卜落会起，你等下空地卡。萝卜就是嘛落袂起来啊。你安那看，地卡都空袂起来。萝卜简单啊。诶，
老爸，我讲我姐姐教我电脑用讲的吼，用讲的啊，人伊咧煮敢若足轻巧的安尼哦，我煮起就是安尼不懂得啦，无安尼，你食起拢安尼拢不对，不对味，不对味就不对味，干嘛咖啡差足济个，什么清茶你较甜咧？我叫伊食一口啊，下次有机会，好来安排过去。好，你想买啥蛋糕币？来来，安排啥蛋糕币？数钱数不完，数钱数到手软，真希望。